好。来了，来了。看饿了，我给你留点烧饼来，给你留高配版的好不好？还有几盘，22000了，点赞不停，负担不停，还有3盘。后面的那人，我的天爷嘞！别发不带说人来了。2万了，23000了。看我们这个烤饼直播间解压，保级的时候更解压。你点个免费的关注，我们每天下午3点全程直播，保证摸级的，让你见识下野16年的无影手怎么包成的啊，怎么卷成的。滚！让你见识，现在是无情天下掌，再让你见识咱的无影手啊！每天下午全程直播包摸级的啊！做这个，提前做这个一盘一盘又一盘。点关注，开播自动通知。还有啊。来了。来了，一盘一盘又一盘。来了，来了，下一位。来了，死面的啊！可以提前在家里把磨叽的一排排包好啊！来了，来了！大众化接地气，一年四季无淡季啊！一年四季无淡季，老少皆宜。如果你对咱家的梅格奈烧饼手工原料感兴趣，随时欢迎来品尝，来考察啊！我们每天下午5点至7点出摊啊！3块一个。好嘞，马上就好。4个，又4个。好了，都搞完了啊。3个高配，1个不辣。